最近这首全网都在翻唱的歌曲只需要四个简单的和弦，赶紧跟我一起来学吧。第一个和弦是我们的 C 和弦，接着 D 和弦，第三个 G 和弦，最后一个 E-M 和弦。E-M 和弦出现的次数较少，通常是在 D 和弦之后接 E-M 和弦。那我们主要练习的就是 C、D、G 三个和弦的和弦转换就可以了。那节奏型我们采用一个分解节奏型，将你的大拇指、食指和中指分别放到四、二、一弦上，然后同时拨响。接着大拇指拨三弦，食指、中指拨一二弦，再拨三弦。这样是两拍，一、二。那有些和弦需要弹四拍，我们就是再重复一遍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在歌曲当中，我会将四拍的和弦标注出来。那在正常弹唱时候呢，我们就是一个和弦弹奏一遍节奏型，比如第一个 C 和弦，一、二，弹完两遍后换成 D 和弦。好，接着换成 G 和弦的时候，这里标注出来了，我们就是弹四拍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另外，这首歌曲如果想要唱原调的话，需要将变调夹夹在一个一品的位置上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带上歌词听一下旋律示范吧。第一次见你的我，好慌张，找不到什么话要讲。紧握，伸出你的手掌，紧握着我的手没有放。习惯每天都有你在身旁，照顾我细腻的模样。这场电影有着浪漫的开场，我好想